接给你看看我做的手艺。不是你做饭菜能吃吗？再说，你看看你再说话呢。不能吃吃，不能吃你出去啊！妈，还有红烧肉呢啊！对呀、啊，那个看看呢？往哪看呢？不是你是你，咱说心里话，你心里有我，但是不多呀。那我这屋也没有筷子呀。哎，你们不在这吃饭呢？我们也不在这吃，都出去吃啊？谁在这吃啊？真闹就是。你先尝尝。我拿啥？我拿手尝啊！不行，外边有树。不是你真整啊？能吃，别矫情。不是我嚼不嚼，这你也是勤俭持家了，你也是。快吃，舍不得买筷子，我尝尝。哎呀，舍不得买筷子，这红烧肉。